身边越来越多人都阳了一遍，但是很多人表示已经1-2个星期了，并没有完全康复。今天一个顾客在我这里买东西的时候，就时不时咳嗽一下，看得出来他其实极力想忍住不咳嗽，但是忍不住。我问他是不是没有完全好，他说是的，其他症状都没有了，就是咳嗽还没好。另外就是没有什么味觉。关于没有味觉啊，我也听到很多人都说阳过之后吃东西发苦不香，包括我也一样啊。这2天感觉稍微好了一点，但是今天气温下降，我这2天穿的是那个圆领卫衣嘛。今天出门的时候就没有戴围巾，早上一出去就感觉脖子凉飕飕的。上午呢，我就想把我的头发扎起来，但是我发现这个手举起来的时候就有点吃力，我就想小运动一下，然后我就在原地这样慢跑，然后这样做那个手臂的扩展运动，动作幅度其实比较小。没想到中午的时候，我就感觉整个背都直不起来，头不能这样抬起来，就这样抬起来，就现在都感觉比较困难。然后就是我坐在椅子上想往后靠的时候，就感觉特别疼。虽然说我没有说出来，但是家里人就发现了我不对劲，就问我是不是扭了颈椎，怎么看起来有点别扭啊？我就告诉他们，就说身上就背啊，这个到颈子这个地方很痛。他们就问我你是不是阳了？我说应该不是吧。当然我们不能把身体的不舒服都去跟新冠连起来，但是新冠病毒呢确实会攻击我们身体比较脆弱的地方。比如说我的那个指关节嘛，平常就一直隐隐作痛，已经有几年时间了。就在我出现症状大概第3天晚上嘛，我睡觉的时候就梦见有一个4条腿的很小的那种小怪兽嘛，突然就咬住我这个手指啊，然后就咬住我这个关节的位置。当时我吓了一跳，我就这样甩嘛，可是我甩不掉。然后我一着急，我就用我这只手想去抓这个小怪物，然后我越用力，它就咬得越狠，最后我就痛的叫了起来，然后我就吓醒了。醒了之后，我就发现我的2个手关节真的特别的痛。感染新冠之后，身体真的好像发生了一场战争一样，而这个病毒还特别狡猾，它会专挑你身体比较弱的地方下手。这个可能也就是为什么有基础病的人他会比较危险的原因。而我们阳了之后啊，身体免疫细胞它修复呢是需要一段时间的，有的人呢可能恢复的比较快一点，有的人呢可能就会慢一点。所以说阳康之后啊，我们不要着急去做剧烈运动，有可能会诱发心肌炎或者是其他的病，导致猝死啊。就在这2天吧，媒体就报道广西南宁呢有一名40岁男子阳康之后去踢足球，结果啊当场就猝死。据报道呢，该男子还是一名律师，平时身体很好，是一名运动爱好者，平时的时候也会经常参加马拉松比赛。然后这次阳康之后嘛，他感觉自己身体恢复的差不多了，就出去踢足球，结果呢死于新冠后剧烈运动引发的心肌炎。其实我们的身体遭受病毒袭击以后，身体的免疫细胞和病毒在作战的过程中也会受到很大的伤害。牺牲掉的免疫细胞和被杀死的病毒，它排出体外呢是需要一个过程的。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们转阴之后身体还乏力、四肢酸软，然后嘴巴发苦、不间断咳嗽的原因啊。这也是我们的身体它还在打扫战场，免疫系统呢还没有完全修复，这个时候我们的身体其实还是很虚弱的。剧烈运动呢会给我们身体带来麻烦。如果你症状比较严重，身体又比较虚弱的啊，洗头洗澡这种事情我们都尽量要缓一缓，不要迫切的想通过运动去恢复身体，包括去打什么羽毛球呀、跑步呀、跳广场舞这些。如果你在运动中出现呼吸困难，特别是很疲劳的情况下，一定要停下来休息，或者说及时去就医。虽然目前好像大部分人都已经阳了，但是没有人会保证你不会复阳，或者是明天后天不会2次感染。据说2次感染会比第1次更痛苦，有人说第2次比第1次痛苦呢不止10倍。就算检测转阴，也不代表你体内毒素完全清除。虽然说2次感染在3到6个月的概率是比较低，但不是说没有啊，在大环境不明确的情况下，还是谨慎一点比较好。好了呢，以上呢就是我的个人愚见啊，不知道你怎么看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。看完记得点赞、强烈推荐、关注我，我是周姐，一个普通的70后。